大家好，我是周红老师。很多人在咳痰的时候都有咳不出痰的体验，分享一个可以帮助排痰的方法，就是先打开云门穴，再按天突穴，可以帮助你把痰咳出来。云门穴位于锁骨下方的三角形的凹陷处，找到穴位，先顺时针按揉100次，再逆时针按揉100次，左右穴都要做，然后再按压天突穴。天突穴在前正中线下，胸骨上窝中央，找到穴位，用拇指点按，先按住5秒，松开，重复50次。注意按的时候是向胸骨的方向按，不是往后按。好，以上就是今天分享的养生小方法，希望对大家有所帮助。今天的内容先到这里，感谢大家观看，谢谢大家。